最近复阳的声音此起彼伏，身边很多朋友都有好多复阳的，任谁都不想再一次体会水泥封鼻、小刀刺嗓的痛苦，特别是像我们宝妈每天还要忍受厨房的油烟。今天就用水果分享一款止咳润肺化痰的茶饮。准备一个苹果，用食用盐把它清洗干净。清洗干净的苹果放在菜板上，把它切成薄片。接着再准备一个脐橙，清洗干净之后同样切成片。再准备一个柠檬，柠檬也是切成片。再准备几根红枣，红枣剪去那个红枣核。接下来把所有食材全部放入奶锅中，加入适量的清水，大火煮开，小火煮上10分钟。时间到了之后，打开盖子，再加入适量的冰糖，把冰糖煮至融化，这一个止咳化痰茶就煮好啦。喜欢的朋友不妨收藏起来试一下。我是新妈，如果喜欢我的视频就关注我吧。感谢您观看，下个视频见。